检查一下它的机器有什么问题，然后就是分段检查，先是试了风扇，然后试压缩机的时候就开了机，刚好通电20秒，它就发生了那种爆炸。它是压缩机里面爆出来的东西啊，不是着火那么简单啊，不亮那些不知道什么原理。还有就先撤离了一会儿，又发生真正的爆炸，然后又到回来把它灭火了，灭火器2分钟吧。这主要是烧伤了头面部烧伤，那是2级了，现在在治疗。